在阳明山国家公园内，被誉为台湾最美无障碍步道的二子坪步道。这条步道全程平坦，路面铺设完善，无论是推着娃娃车的家庭、行动不便的长者，还是想轻松散步的游客，都能在这里无负担地享受大自然的拥抱。步道两旁林荫茂密，空气中弥漫着清新的芬多精，沿途有丰富的植物生态。步道终点二子坪游憩区，有静谧的池塘与水生植物，这里也是亲子野餐、休憩的好地方。